我的人生被不下蛋的母鸡这个骂名毁了整整10年。苏雨婉，你爹不过是个6品小官，没法帮我铺路就算了，你连个孩子都生不出来，还不让我纳妾，让你喝符水你就喝，娶了你真是我陈思林这辈子最大的耻辱。没有因为喝偏方导致的浮肿，没有被婆婆罚跪留下的疤痕，我还活着，回到了定亲前。云婉，怎么赤脚站在地上？快穿鞋，着凉了可怎么办？娘，我不嫁陈思林了。你爹本就看不上她那虚荣的做派，不嫁就不嫁。我想跟爹去北疆，那可是苦寒之地啊。女儿不怕。上一世我瞎了眼，被他所谓的情深蒙蔽，如今再看这副皮囊，只觉得恶心。你费尽心思去攀你的高枝，而我去寻我的广阔天地。好，这才是我苏定邦的女儿。京城的娇花你不等，那就跟我去北疆的戈壁驰骋。北疆风沙大，娘给你带了最厚的棉被，到了那边别委屈自己。娘，您放心，女儿会活出自己的样子。陈思林，你走你的独木桥，我走我的阳关道，从此天高海阔，任我翱翔。娘亲，小毛驴真好玩，配上粗布衣服一点都不怕弄脏。你呀，待会儿进去可得乖乖的。云婉，你从北疆回来了。哟，这不是苏云婉吗？听说你去了北疆，怎么穷得连马都买不起，骑着驴来参加国宴，还带着个孩子？你这种生不出孩子的女人，居然去给别人当后娘了！看来这9年，她依然不知道自己经寒无子的绝育真相。陈大人，好久不见，恭喜你得偿所愿。你少装镇定，老天有眼，我娶了丞相之女，官至4品，看到没？御赐帝王绿。恭喜！当初你把香囊扔得那么果断，现在后悔了吧？我一根手指就能碾死你。思林，这就是那个缠过你的落魄前未婚妻啊！看他这副寒酸样，哪个官员看得上？长得倒是有几分像你后娘一样下贱。娘亲，这花好看。方芷柔，你干什么？苏云婉，这可是皇上御赐的手镯，你竟敢推我，把它弄丢了！来人，把他们按进狐狸捞手镯！我的云锦娇绡，这可是价值100金的华服。苏云婉，你这个毒妇，你赔！苏云婉，你真是不识好歹，只有好心放你一马，你竟毁他衣裳！你这种只配穿粗布骑驴的贱人，就算卖了全家也赔不起。现在你和这个给我跪下磕100个头，再把他送进，我就饶你不死！老娘忍你很久了，你的孩子才是。苏云婉，你疯了！来人，给我打死他！不许欺负我娘亲！衣服的钱我照赔，但你嘴巴放干净点。你赔？把你卖了都赔不起这100金。只要你盖上钱印，这债就算你的，请吧。糟了，出门急，换了这身粗布衣裳，忘了带钱印。怎么，掏不出来了？装不下去了吧？打肿脸充胖子，真是丢人现眼。既然赔不起，那就按我说的。来人，把他们抓起来，关进大牢。
要把谁抓进大牢？娘子，没伤着吧？没有。楚太子，这点小事怎敢惊动您？是这个乞丐刁妇弄坏了我夫人的云锦娇绡，还拒不赔偿。楚太子，您评评理，他不仅弄脏我的衣服，还打我。楚太子怎么能看上这种带着野种的贱民？你再说一遍，谁是野种？最好管好你的嘴。需要我出手吗？没带钱银。借条拿来。楚太子，这怎么能让您破费？本宫不想说第3遍。楚太子，你疯了吗？竟然替这个贱妇花100金，他配吗？希望夫人管好自己的嘴，不要再对本宫的太子妃出言不逊，否则本宫就当梁国在向楚国宣战。太子妃，就凭他这身破布衣裳和一头驴，小毛驴多可爱！我娘亲就是楚国太子妃。我就说这位夫人气度不凡，穿着粗布衣也不失体统，这才是真正的贵妇风范啊！就是，太子妃贤惠持家，哪像某些人穿金戴银，却一肚子坏水，仗势欺人。感谢各位厚爱，但太子妃受惊了，需要休息。他凭什么离开我之后，不仅没沦为烂泥，反而成了高高在上的太子妃？陈大人，你对本宫的太子妃有意见？不敢，下官不敢。娘子，我听人说，那个陈思林以前追求过你，他是不是还对你旧情难忘？瞎说什么呢？他那种极度自私自卑的人，只是见不得我离开他之后过得比他好千百倍罢了。那娘子呢？对梁国可还有留恋？我都嫁给夫君这么好的人了，你说呢？当年在北疆戈壁，若不是你，我哪有今日？苏云婉，我不管你的过去人，我只知道，没有你，我的未来毫无意义。娘子，我心悦你。娘亲，我们为什么还要穿这么普通的衣服呀？因为穿太好，就看不到真实的人心了。走，前面有个望月楼，我们去喝茶歇会儿。手中雕刻神话，刀锋前端蜿蜒成花，生命功德它。云婉，前世的这个时候，我们刚好在准备我迎娶小妾吧。当时我是怨过你的，你生不出孩子，还不让我纳妾，让我受尽同僚嘲笑。所以这一世，我重选了芷柔，你应该能理解的，对吗？理解，前世被逼着喝下令人作呕的符水，被婆婆羞辱，10年折磨，她竟然轻飘飘一句“你能理解”。陈思林，你弄错了一件事，我的锦儿是我10月怀胎亲生的骨肉，不是庶子。景州从未纳妾，甚至可通房都没有。我们在北疆成婚第3年就有了这个孩子。不可能！你明明就……你撒谎！你就是嫉妒我现在官至4品，家庭美满。陈思林，前世是我太蠢，我不忍伤你男人的自尊，
隐瞒了大夫的诊断，独自咽下不能生育的苦果，任由你和公婆辱骂。其实大夫早就说过，京寒无子的人是你，不是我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，不可能！芷柔给我生了个儿子，都已经7岁了，长得跟我一模一样。你说我有病，你骗我！是不是亲生的，你自己心里没数吗？苏云婉，你别走！你告诉我，这一世你有没有后悔过？这是最后一次，再敢对我不敬，咱们天牢见！我从未后悔，只觉得恶心。女子舞刀弄枪，成何体统？给我放下！娶了你10年，肚子都没有动静，要把我们陈家绝后吗？那些记忆就像虫子，日夜啃贴着我。不，这里是北疆，我是苏云婉，不再是谁的附属品。破风八式，不求花哨，每一刀都要奔着敌人的要害去。战场上能杀人的就是好刀法。杀！歇会儿吧，这套刀法我练了30年，你1年就赶上了。那是因为爹教的好。爹，我不能停，再来。骑马的诀窍不是征服，是配合，让马觉得你是他身体的一部分。脾气挺大，再来。你跑起来像一团红云，以后你就叫红云。按不住了，苏丫头，快来帮忙！行了，接上了。不错，有手劲儿，你比太医院那些废物强多了。太医院？哼，那些人只知道开些温补方子讨好权贵，真到了战场上屁用没有。太医院的废物，前世陈思林就是找他们开的催孕符水，喝得我生不如死。孙大夫，我想跟您学医，战场上刀剑无眼，多学一点就能多救一人。行，只要你不怕吃苦。苏姑娘，听说苏将军刀法是北疆一绝，敢不敢跟老哥过2招？有何不敢？你要是输了，可别哭鼻子。服了，苏姑娘，你要是男的，肯定是个大将军。女的怎么了？女的就不能当大将军？说得对，女的也能当大将军。说得好，说得好。方向不对，我们走偏了。糟了，这是往北走，再走半个时辰就进突厥人地盘了。风雪太大，分不清方向，赶紧找地方避一避。跟我来，前面有个废弃羊棚。狼群来了，大家背靠背，不要慌。先杀头狼。我走过墨里问尽浮云长河落日圆，谁听说羌关胡骑悠悠唱不完的歌。苏姑娘，你疯了！万一没砍中，狼群扑上来怎么办？砍中了，头狼受伤，狼群就会撤退，这是狼的习性。苏姑娘，好胆识。运气好罢了。
将军，突厥人近日在雁门关外集结，我看他们是想正面强攻。不一定，也可能是佯攻，实则想偷袭西侧黑风谷。他们不会去黑风谷。苏姑娘，打仗可不是纸上谈兵。黑风谷地势狭窄，突厥骑兵一旦进入，施展不开。而且这几日连降大雪，谷内积雪极深，战马根本无法通行。他们的真实目标是东侧葫芦口，那里地势平坦，且距离我军粮道最近。你说的对，葫芦口才是要害。各位，我这女儿看的地形图比你们画的都细吧？苏姑娘这眼光，末将佩服。苏将军，你这个女儿不得了啊！不仅刀法好，这军事奇才，简直是想替咱们守天下。她小时候就喜欢看地图，说是以后要周游天下呢。周游天下？不，我只是不想再被人踩在脚下。前世的我是个没有用的女人，连反抗的资格都没有。但在这里，没有人敢那样对我。我用刀证明了自己。北疆的规矩很简单，你厉害，大家就服你。这人长得真好看，但他要死了。什么？抱紧我！他的手好温暖，前世陈思林从未这样抱过我。坐下，把衣服脱了。脱啊！愣着干什么？等血流干吗？你是哪里人？怎么会惹上刺客？经商的，路过。你呢？一个女子怎么孤身在戈壁骑马？我是本地人，别问那么多。爹，路上捡个人，被刺客追杀。臣苏定邦参见太子殿下。太子，苏将军免礼，此番多谢令爱相救。敢问姑娘芳名？苏云婉。苏云婉，好名字。多谢这位公子，没想到您还懂医理，略懂皮毛。这人不是娇生惯养的贵公子吗？怎么生火、包扎，连突厥话都会几句？苏姑娘，这位真是御赐的贵人，怎么什么都会干？人家虽然是贵人，但又不是废物。我小时候被送到边军待过2年，父皇说不知兵事，不配为君。这个理由说得通。你这招破风斩发力不对。你懂刀？略懂。你这刀是战阵刀法，重势不重形。但这破风斩的关键在于腰马合一，而不是单靠手臂发力。好刀。好快的刀！你看，腰先转，然后带动肩膀，最后才是手臂。再试试。真的有用？你练过多久？小时候在边军跟一个老兵学的，后来没怎么练，生疏了。生疏了还这么厉害，深藏不露啊！你每天傍晚来看我练刀，还指点我，是不是故意的？什么故意的？故意指点我，好让我给你做向导，带你逛北疆。被你猜中了。
到了。这里的风比镇北城还要烈，因为这里什么都没有，没有树木，没有建筑，只有沙砾和天空。好看吗？好看。你看我干什么？看日出啊。日出是好看，但没有你好看。云婉，你父亲是武将，以后能在朝堂上帮衬我。你长得也不错，带出去参加宴席，能给我长长面子。你，苏云婉，你相信一见钟情吗？不信。没关系，我可以等。殿下，京城已经准备妥当，该启程了。给你，这是信物。等你什么时候想通了，拿着这块玉佩来楚国找我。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那收这个。这是什么刀？叫婉云，我让人特意打的。本来想带回去自己用，但觉得它更适合你。婉云，我的名字里正有一个婉字。收下吧，就算是你这几日教我骑马的谢礼。苏云婉，我会来找你的。怎么，舍不得了？没有。丫头，口是心非可不像咱们苏家人的作风啊！多做缺口，死守！云婉，退回去，这里太危险！不退！我不冲，死的就是我爹，就是身后的百姓。因为这里的每一寸土地都需要人来守。你疯了！一个姑娘家，怎么敢冲在最前面？不要命了！因为我不冲，死的就是别人。阵亡了800多弟兄，他们都还年轻，所以我们要活着，
替他们活着。天地间，江湖远，途经多少年。苏云婉，我这次来是想带你走的。你知道我的过去吗？我曾嫁过人。知道一些，不管你的过去是什么，我不在乎。你不懂，我不是一个好妻子，我不会做女工，不会管家，更不会讨好公婆，我只会舞刀弄枪，骑马打仗。你堂堂楚国太子娶了我这样的女人，你的臣民会怎么笑话你？你现在觉得新鲜，以后等新鲜感过了，你只会觉得我粗鄙不堪。让他们笑，日子是我跟你过，不是跟他们过。苏云婉，我这辈子只跟你说一次这种话，你听好了。我想要你，不是因为你漂亮，更不是因为你懂不懂规矩，而是因为你身上有一股不服输的劲儿。这股劲儿，让你在所有人都说你配不上的时候，依然能挺直腰杆。我爱的就是那个敢在戈壁狂奔的你。如果你不跟我走，我绝对不勉强，但我会一直等，等到你愿意为止。让我想想。好。这丫头，楚国太子走后3天不怎么说话，就拿着烂木桩撒气。我害怕再被抛弃，害怕这一切只是一场大梦。楚景舟和陈思琳是不同的，我能感觉到，但我还是怕。想好了吗？没有。我活了50多年，见过很多人，我看人还算准。那个楚国太子是真心对你好。您怎么知道？因为他在看你的时候，眼睛里有光，那种光不是看见好东西的光，是看见宝贝的光。你比日出好看。你娘走的时候，拉着我的手说：“别让婉儿受委屈。”前几年你不嫁陈思琳，我松了一口气。后来你来北疆，我高兴了好几天。现在有人想娶你，我不敢替你拿主意，但我得告诉你，如果你因为他是什么太子就不敢嫁，那是你自己吓自己。他的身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他是不是那个对的人。你觉得呢？我觉得他是。那就嫁。你来接我？当然。苏云婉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的妻子了。楚景舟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的丈夫了。祝苏将军，祝太子殿下百年好合，百年好合，百年好合。婉儿，一定要幸福啊！嫁个姑娘搞得跟打仗似的，真是成何体统。你是什么时候开始喜欢我的？大概是你第一次叫我的名字的时候。叫你名字？你叫苏云婉这3个字的时候，声音很轻，而且你叫的是我的名字，不是什么苏姑娘、苏小姐。你也是。你第一次在马背上对我说抱紧我的时候，我就知道我这辈子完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明明是很危险的时候，我抱你的时候，心里想的不是能不能活下来，而是他的腰好细。
登徒子。不行，今天风太大，不能练。就练1刻钟，我感觉骨头都要生锈了。不行，半令时，绝对不行。那你让我干嘛？天天坐着，闷也闷死了。殿下，孕妇适当动动是好事，你天天给她塞楚国运来的燕窝蜜饯，小心孩子吃太大了不好生。太大不好生，那练刀可以，只允许练最简单的招式，而且我就站在这儿，一步都不准离开我的视线。殿下，您都站了1天1夜了，吃点东西吧。不吃，太子妃不会有事的，孙大夫医术高明。我说不吃，滚开！余婉，我不生了，我们不生了。你在这里碍事，出去！我不出去。楚景超，你给我出去！冤枉！7斤6两，带把的，像你，余婉，像你真好看。前世我背了10年的骂名，至死不知真相，而今生我有了疼我的丈夫，可爱的儿子。老天爷让我重生，不是为了报复，而是为了让我有机会遇见对的人。这孩子嗓门大，中气足，以后绝对是个练武的好材料。嗓门大算什么？我外孙的抓手劲儿，将来肯定是要当大将军的。岳父孙大夫，当什么都行，能不能想办法让他先别哭了？不哭，娘在呢。他怎么只认你？因为我是他娘，而且你抱他的姿势不对，他难受。哪里不对？你抱他像抱剑，太硬了。我练练。我都练了1个月了，他怎么还是嫌弃我？他嫌弃你身上的松香味儿太浓了。成功了，余婉，我成功了。这孩子怎么对刀这么执着？这孩子真像我小时候。你小时候也抱着刀睡觉？我小时候是抱着剑睡觉。父皇曾说，我天生就是练武的料。那你后来怎么不练了，只修内功？因为我是太子，太子的武器从来不是刀剑，是人心。他可以在我面前笨拙的学抱孩子，也能在权势漩涡中翻云覆雨。这个男人比我想象的还要深不可测，也比我想象的还要爱我。小殿下这是要做什么？让他去，那是他亲爷爷。你就是我爷爷吗？这小祖宗不要命了，敢跟陛下这么说话！爷爷，你好老哦。对，朕就是你爷爷。朕是老了，但朕还能再当20年皇帝。等你长大了，朕把这大好江山交给你。我不要江山。哦，那你想要什么？我要骑马，像娘亲那样骑大马。骑马？行，朕立刻让人给你找全天下最好的小马。谢谢爷爷。看我儿子多厉害！我今天非要骑着你跑10圈不可。这孩子随你，随我什么？像你在北疆雪原上一样，无论摔倒多少次，
永远都会自己爬起来。锦儿，你慢一点，注意脚下。慢了就输了，我要一刀砍倒敌人。刀法不在快，在准。准？你娘当年那一刀砍伤头狼，不是因为她刀快，是因为她算准了头狼闪避的方向。来，爹爹跟你过两招，你砍我，我不还手只躲，你能砍到我，就算你赢。爹爹小心了！爹爹赖皮，为什么我一刀都砍不到？因为你每一刀都是直劈，我是横着躲的，你为什么不砍横刀呢？再来！砍到了，我砍到了！对，记住这种感觉，克敌制胜不是靠蛮力，是巧劲儿。娘亲，我以后一定要当天下第一刀客。好，娘亲等着那一天。等我成了第一刀客，我就把所有坏人都赶跑。我要永远保护娘亲和爹爹。这位夫人，这驴只要5两银子，脾气很温顺的，从来不踢人。锦儿，家里有上好的大马，不需要毛驴，快松手！不嘛，我就要它，我就要这头驴。这位夫人，孩子既然这么喜欢，也不差这几两银子。就是啊，小孩子嘛，想要个宠物，惯着点也无妨。买可以，但你要答应我一件事。什么事？我都答应。明天是国宴，你要穿着粗布衣服，骑着这头毛驴去参加，一路上不许喊累，更不许嫌丢人，能做到吗？好，一言为定。小驴，小驴，我给你起个名字吧，叫小黑好不好？你是灰色的，那叫小灰，那就叫小毛。小毛你好，我叫楚锦，以后我们就是好朋友啦。这才是孩子该有的样子，为了一头驴就能开心一整天，而不是被京城里那些虚伪的破规矩压垮。哟，这不是苏家大小姐吗？怎么，楚国是穷得揭不开锅了吗？竟然让你孩子骑着小毛驴来参加国宴，真是寒酸的让人笑掉大牙。苏云婉，你就算自甘堕落，也不该带着孩子在这种庄重的场合丢人现眼，简直把大梁的脸都丢尽了。娘亲，那个穿得像孔雀一样的阿姨是谁啊？她笑得好难看哦。锦儿乖，不用理会那些自以为是的人。小毛，我们走。其实是你体寒绝丝，不是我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这一定是那个贱人用来羞辱我的谎言。前世她是我母亲多年苛待，若真是我的错，为何从不言说？如今芷柔以为我诞下孩儿，我儿子的眉毛那么细那么弯，鼻梁也有点塌，为什么长得一点都不像我？李太医，久闻您是男科圣手，我想请您帮我查查，我还能不能生育？陈大人，请伸手。陈大人，您惊寒。什么意思？可是最近劳累所致，开几副药就能调理好吧？公子体质偏弱，子嗣艰难，
而且从脉象看，这是娘胎里带出来的先天之症，非药石可医。你胡说！你个庸医敢骗我！我有儿子，我儿子都已经7岁了。老夫行医30年，从未看走眼。陈大人若不信，大可去民间再找郎中。但真相如何，您自己心里清楚。儿子不是我的，苏云婉说的是真的，我错怪了他10年。原来问题出在我身上。宁儿，过来。爹，你看我刚才差点抓到那只大蝴蝶。眉毛不像，鼻子不像，脸型也不像，没有一处像我。可笑啊！妻子品行有亏，孩子也并非我的骨肉，我半生奔波，受尽冷眼，到头来竟是一场荒唐。是我害了他，他为了保护我的尊严，咽下所有的委屈，忍了整整10年，而我却打了他，休了他，重活一世，还要该死啊！方芷柔，方家害我至此沦为笑柄，我定要你们付出代价！皇上，微臣有本奏，微臣要告发臣的岳父丞相方宏远通敌叛国，意图谋反。陈思良，你这个忘恩负义之人，你疯了吗？竟敢在皇上面前胡言乱语！臣没疯，皇上，这是臣在岳父书房最隐秘的暗格中发现的，是他写给突厥首领的亲笔密信，上面还有岳父大人的私印。方宏远，你给朕滚过来，好好看看，这是不是你的笔记？是不是你的私印？皇上，这是假的，全是伪造的。臣对皇上忠心耿耿，天地可见，这定是陈思林与陈家有旧怨，蓄意报复老臣。岳父大人，您这话骗鬼呢！您的丞相私印一直贴身保管，除了您自己，这天下还有第2个人能拿到吗？够了！通敌叛国乃是诛九族的死罪。来人，把方宏远给朕剥去官服，打入天牢，交由3司会审彻查到底。冤枉啊，皇上，老臣冤枉啊！小姐不好了，天塌了！老爷被皇上判了斩令决，全家流放3000里，家产充公。你胡说什么？不可能！我爹是一国丞相，皇上怎么可能判他死罪？是谁在造谣？是真的，是姑爷告发的，姑爷拿着书信在皇上面前告老爷通敌叛国。陈思林，不，他是我爹一手提拔上来的，他怎么敢污蔑我方家？夫君，一日夫妻百日恩，我爹爹是被冤枉的，你救救他！冤枉，罪证是我亲自呈交给皇上的，方家通敌叛国，满门抄斩。我不走，明儿是你的亲骨肉啊，你不能这么绝情！滚！再不滚，我就把你们母子送进教坊司。爹，我要回家。我们回家。方家倒台，碍眼的人都没了。只要我继续往上爬，总有一天，我要让苏云墨再也抬不起头。陈思林！保护大人，拿下他！陈思林，你不得好死！你害我家破人亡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！是你害死我爹，休了我，让我沦落到这般田地！天哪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听说陈大人和方家有旧怨。如果时光可以倒流，我绝不会嫁给陈思林。我爱他，为他付出一切，换来的却是灭门和背叛。我不后悔。
我只是遗憾，爱错了人。娘亲，爹爹，快看，纸鸢飞得好高。简儿跑慢点儿，别摔着。云婉，暗卫来报，陈思林重伤成了废人，方芷柔在牢里服毒自尽了。都结束了，前世的债，今生的纠葛，终于画上句点了。陈思林临死前曾说，若当初珍惜眼前人，也许一切都会不同。他把所有不幸归咎于我，这种人不配拥有不同。娘亲怎么哭了？难道我不好吗？都好，有你们就很好了。爹爹，再高一点！好，再高一点！锦州，明知我曾嫁过人，可能无法生育，你为何还要选择我？因为我看见的是那个在绝境中依然手握短刀、永不屈服的苏云婉，至于其他都不重要。谢谢你，给了我全新的人生。是你给了我机会，当你在戈壁滩上选择相信我时，就是我一生中最幸运的时刻。走吧，我们回家。回家。